美国总统拜登首次在联大发言时宣称，美国不寻求新冷战，准备与任何寻求和平解决共同挑战的国家合作，反对强国支配弱国等等。但在拜登的发言后，美国却继续在外交、金融、贸易等各个领域上发动对华的新动作。当地时间周三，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就中美关系作出最新演讲。他表示，美国一些人把美中关系定义为民主和威权的对决，挑动意识形态对立，是中美关系面临严重困难的症结所在。美国外交政策杂志网站在拜登联大发言当天独家披露，指美国国务院正计划增加专门监控中国的人员，以追踪中国在全球主要国家的动态。这一计划显示，美国国务院计划增加20至30人，包括在各地区的中国观察员，他们将被安排在国务院各地区办公室框架下。这样的一种动向当然会对中美关系产生更多的负面的影响。所谓的中国屋很可能是美方针对中国在鸡蛋里挑骨头，通过各种方式收集在美国国内可以对华强硬的一些信息，为美国对华强硬的政策来进行背书等等。所以我们看到这样的一套逻辑背后，其实呢对于中美关系来说并不是一个好消息。早在特朗普政府时期，美国就首次安排该类型官员，但当时一些高级外交官反对对华采取更具对抗性的方式。外交政策透露，一些批评者认为，上述新计划可能会让美国国务院在对华政策上变得更加短视，夸大中国的影响力，并且不必要地炒作中美紧张局势。另据香港南华早报报道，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当地时间周三通过了一项新规，将帮助该机构迫使不遵守美国审计规定的公司从美国交易所退市。这项新规的通过是美国在实施所谓外国公司问责法方面迈出的最大一步。根据2020年底颁布的这项问责法，在美国交易所上市的外国公司如果连续3年未能交出审计结果，将面临退市。上周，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主席詹斯勒投书《华尔街日报》，发表了题为“中国公司必须打开账本”的文章，声称再不让美国查账，270家中概股将强制下市。随后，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在当地时间周一向寻求投资在美国上市的中国企业的人士发出慎重投资的最新警告。中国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此前曾表示，美方颁布含有明显歧视中国企业条款的所谓外国公司问责法，完全是对中国在美上市企业的无理政治打压，严重扭曲美国自己一向标榜的市场经济基本准则，也剥夺了美国投资者和公众分享中国企业发展红利的机会，到头来只会损害美国资本市场的国际地位，损害美自身利益。而对华科技战也并没有随着拜登不追求冷战的发言有所消停。美国商务部副部长提名人埃斯特维兹在当地时间周二美国参议院金融委员会举行的提名听证会上表示，将继续把华为留在贸易黑名单上。他同时保证将审查从华为剥离的智能手机制造商荣耀终端有限公司，以确认华为是否利用拆分手段来规避美国政策。如参院通过此项任命，埃斯特维兹将在商务部主要负责监管美国的出口政策。与埃斯特维兹一同参加参议院提名听证会的，还有被拜登提名为美国商务部负责出口管理的助理部长西亚·肯德勒。在美国政府针对华为及其首席财务官孟晚舟的刑事诉讼中，肯德勒是代表美国政府的检察官。路透社曾指出，肯德勒担任的将是美国商务部控制对华出口的一个关键职位。这样个关键的职位，拜登选的人选都有很明显的反华的动向，针对中国进一步的进行打压，其实都有他们自己的一些设计。这就说明呢，美国政府也在某种程度的在对华政策的负面动向上推波助澜。美国希望以一种更精准的方式，以一种小院高墙的方式对中国进行科技围堵。现在美国国内讨论的进程都是如何来形成更大的压力，同时保证不要产生更多的对自己的这种负面的反噬。可以看出，他们讨论的核心是如何进一步的对华为进行围堵，而非未来在对华合作的方面更加理性。围绕这一系列对华手段，中国国际问题研究院美国研究所副所长苏晓辉指出，尽管在一些重要的场合，美国的一些重要官员，包括总统拜登本人在内，释放对华积极声音，但从美方的实际行动来看，其实只是一种战略迷惑。
但是我们中国人都说听其言观其行，其实通过对于美方的观察来说，这样的一种所谓的口头承诺，并没有在落实的过程当中，而更像是美国对中国进行的一种战略迷惑。但另一方面，美国总统气候问题特使克里在接受美国微软全国广播公司一档访谈节目时透露，他计划在未来几周内再次访问中国。I'm going to be going back to China somewhere in the next weeks to follow up on the conversation that President Xi and President Biden have. 现在美国一方面在对中国不断的进行打压，但是像在气候变化等领域，仍然希望得到中国的支持。可以说呢，美国对华政策的实质到目前为止并没有发生质的变化。再次到访中国这样的一种表述，更多的是说给美国民众听，而并不是向中方发出正式的希望进行访问的要求。所以呢，对于克里隔空喊话的方式，中方一方面要看到他背后的一些隐藏的信息，但同时呢，针对美方的一些积极的动向，中国呢也会抓住机会与美方来进行互动。事实上，国务委员兼外交部长王毅月初应约视频会见2度访华的克里时就强调，中美作为2个大国，合作是唯一正确的选择，也是国际社会的殷切期待。近年来，中美关系急转直下，大幅滑坡，面临严重困难。究其原因，是美方对中国做出了重大战略误判。解铃还需系铃人，现在球在美方一边，美方应停止将中国视为威胁和对手，停止满世界围堵打压中国。应重视并积极回应中方提出的2份清单和3条底线，采取实际行动改善中美关系，不能旧账未了又添新账。应本着相互尊重、平等互利的原则，开展双边、地区和全球层面的协调合作，不能只搞单行道。针对当前中美关系，中国驻美大使秦刚应邀出席一个线上对话会并发表演讲时指出，美国一些人把美中关系定义为民主和威权的对决，挑动意识形态对立，是中美关系面临严重困难的症结所在。 We never say that our system is the best, because we know only the suited is the best. Whether it is good or not should not be judged by what we say, but what we do. Our two countries should not and cannot change each other. Instead, we should break ideological barriers, discard the zero-sum mentality. 秦刚表示，目前他担忧的是美方以竞争定义中美关系，而美方竞争的方式往往是对抗，特别是在涉及中国核心利益的重大问题上。如果这一点不改变，将损害中方为促进中美互信与合作的努力。从国际关系始终可以得出，若国与国的政治关系处在竞争甚至对抗状态，其他方面难以毫发无损。从中方的表态当中，我们可以看到的是，中国既坚持处理中美关系的底线和红线，但同时我们也希望中美关系能够向好。因为对于2个大国来说，和则两利，斗则俱伤，这是我们一直在坚持的重要的原则，也是国际社会关注中美关系，希望中美关系不要走向失控的一种共识。所以中方在进行积极的回应。那么现在球在美方的脚下。